不用剥壳的虾，这吃着不方便吗？啊！你猜它这个菜是啥味儿的？是蒜香味儿的。它是放了这个蒜苔一起炒才有蒜香味儿，就是感觉比直接放蒜要香，而且不用脱壳的虾，然后爆炒，真的下饭，贼下饭。这个虾很 Q 弹，看这个底下抽出来，不是配菜，全是虾仁儿。这种去壳炒的更入味。